只是个续篇，对不对？说实话，那个周燕，其实这个模仿孩子，或者让你就是嗲声嗲气的那个，我觉得对于你来说都不是难事，对吧？不是我的性格吧，有点那个，我觉得有点太瘆得慌。其实我觉得他有点夸张，因为他会赋予，他会模仿各种各样的人物啊性格，这个对你还好说，尤其在唱的方面，对他怎么设置难度那都不算难度。为什么会熬个三四天？到底周燕经历了什么？咱们马上就看一看究竟。真不错，真不错，燕姐快坐。我跟您讲一下，我们接下来因为要拍个什么东西，我们你要换个服装。您不是之前还是做过保洁吗？我们还是以这个身份，然后您扮演一下这个啊，您换一下服装。那一会儿有三个演员来跟你搭戏。哦，好。对，他们会怎么跟你搭呢？我们第一环节是这样的，也是有一个，还是有一个夫人，你的同行过来，要是拿一个挺重的东西，说，哎，燕姐，过来帮个忙。哎，说，哎，就是你帮他扶一下。对，我们这块是没有语言的，是有一个动势，对，有一个肢体。咱们第二部分呢是有一个客人来跟你对话，那客人来了就您就主动跟他说，他可能就看看你，就给你一个表情。我们第三个环节呢是一个经理来，就表现你，哎，那个小燕今天干得不错啊，就表扬你一下，你说这是我应该做的，这是我应给的，对，这是应该的，大概就是这样。亲爱的，那就燕姐过去换件衣服。行，换行行，那我帮你穿上。行。燕儿姐，那就辛苦你了。我去换衣服。辛苦你了，好好好。那咱们各部门注意一下，咱们就是把机位调一下哈。太帅了，燕姐，我跟你说走一个位置啊。咱们那个摄像老师也听听响，我一会儿机位分一下。咱们从这个位置开始，从这儿先擦这个。从这儿，这个时候你可能那个差不多，他们就是进来跟你搭话了。刚才那感觉就挺好的。好，对，好，然后就这样吧。对对对对对，行，好，这样对吧？对，然后这燕姐是这样的。好好，咱们家这个会所的那个老板就是比较精致，所以他的东西都卖点。对对对，就稍微轻一点，重一点就是。不过他确实脏。是不是啊？你看看，三二一，开始。哎，燕姐，你来帮我扶一下来。哦，好，哎。哦，好，哎。哎。经理，这个你们商量。没有，我就过来了呀。啊、经理，那个怎么摔了这个？怎么弄这个？啊？多少钱呢？不到三万吧，两万吧。不是，咱们不是都合作吗？不是，这个别那个了，两万多就我赔吧。别，你不是说这样？今天反正都是我来你家录节目，来燕姐是我的客人。是啊，曹哥说了吗？我是导演，我应该承担这个事儿。然后这样，曹哥也是我特别好的朋友，我给你打个电话。我这事跟你没关系，我知道小哥，要不然就是你带着今天值班也不太好。是，咱们先这样，咱们片继续拍。燕姐，你没伤啊，是不是？我没事啊，说燕姐没事，行吧，我先回来了。休息一下吧，燕姐。没事，燕姐来，你把片拉好就行，没事。咱们导演收拾，副导演收拾一下呗。收拾。你知不知道我这练了多久我没有笑场，我多么 hold 不住。确实那个美了，我都过来多长时间了，走了。哎呀，你说天。我们这那个跑过来多长时间，他才走。没事，他。你好，你好，经理来啊。你好，你好。刚才已经，谈好了，没下了吧？没事。或者刚才已经跟他那个谈好了，然后刚才那个给曹哥什么的打电话了，然后聊这事儿吧。
没扎着什么的吧？没事没事。没事，一盘子，然后刚才跟他们那个谈，别害怕就行了，我给你倒点水。哎，没事。我叫那谁。不是，你要一个赔多少钱？我刚才我是说了。我刚才那都那什么了，都谈完了，都谈完了，其实没什么那什么。我先去，让你给倒点水。服务员，小叶。瞎。